现在在看郭阳郭亮的演出啊，那绝对是游刃有余，气场十足了。但是回想起来，走过的这一路还并不是那么的一帆风顺。比如说当兵的第5年的时候啊，哥俩想要转型，就参加了选秀节目《我行我秀》，还没想到真唱出点名堂，进了全国的前八强。哎，当时和这个现在特别火的歌手张杰住在同一个宿舍。紧接着呢，他们又获得了北京青年歌手大奖赛组合组的2等奖。这眼看着要当歌手了，哎，这哥俩竟然转行又卖起了衣服，这中间又出了什么岔子呢？咱们好像都在说相声演员是是，我你后来你们参军了对吧？参军了。我刚才看你们穿着军装的照片了。对。但是你说参军之后就放弃了快板，哎，就是好瘦啊。我觉得参军这事儿跟说快板不矛盾，为什么参了军就不能说快板了？没有啊，我参军的时候也是说快板啊。啊。我们俩在部队的时候呢，其实也很优秀。到部队第2年的时候，我们俩就拿了一个全国，这是全国的了。全国快板大赛金奖，哎呦，真好！对，但是每一次出去部队出去演出，全都是歌手啊、舞蹈队啊、什么什么这个美声，都是歌队出去啊。只有曲艺演员留在家里边，留在这个楼里。这个楼呢，这个楼里能住100多个人，跟炊事班每次一打铃，吃饭，我们俩楼里就我们俩，灰溜溜下去了，就是给这感觉，那感觉特别不好。后来我说不行，这么弄的话就废了。不行，咱俩唱歌吧，练唱歌。我们俩在当兵第5年的时候，参加了一个节目，选秀节目，就是第一季的《中国好声音》，好像是。让我们俩去，因为我们俩当兵，没有穿过那种像人歌手那种大水裤、潮那种。然后我们俩自己设计，就是别让人觉得你们俩土啊，歌手你得洋气，对不对？我记得我上面就穿了一个粉色的一个花衬衫吧，好像是。哇，穿一牛仔裤，那牛仔裤这还露着啊，洞什么的。这儿弄一大银链子，那大尖皮鞋啊，就正尖。哎，就去了，到那儿见了那三个，也是跟您这儿啊，三个评。我看你们三个这个坐这位置有点害怕，紧张是吧？觉得也是这么坐着的。老师好，这仨评委啊，什么话都没说，噗嗤哈哈乐。我说这仨人乐什么呢？我都不知道。你没问问你们乐什么呢？不用问，他到了后来他那一句话我就什么都明白了。你们平时也是这么穿衣服吗？哎呦，那个时候内心太难受了。他说那你现在开始唱了，我心想唱什么呀？大家怎么唱啊？没法唱了。后来我们一张嘴唱一半，我们俩就不唱了。就从那儿开始。我等会儿别介，今儿那个谭飞老师是乐评人。这儿呢，干脆对，给我们唱一下，那我们就现场瞎唱两句。欢迎。Saying I love you is not to word I want to hear from you. It's not that I want to now to say, but if you only knew how easy.Show me how you feel more than words. It's all you have to make it real. The new word they have to say that you love me, 'cause I already know. 哇，好听耶！